欣赏动漫魅力，撩拨你的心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女神撩电影。上星期我们讲到了格雷西扑向了迷你兔春，可是他并没有伤害春，因为此时的春让格雷西生出了一种想要保护的欲望，但是他的内心深处却涌出了一个念头：不要压抑你的欲望，咬一口试一下吧。是啊，这些年他一直都在忍受着食肉的冲动，就在他忍无可忍的时候，佐伊跑了过来。春趁着格雷西愣神的功夫逃了出去，但是他也被格雷西给抓伤了。原来佐伊在排练的时候没有看清楚路，路易为了救他自己被摔伤了。但是路易并不把这个当一回事儿，还说自己明天一定能够上场。在学校，所有的学生都必须在食堂用餐，虽然食肉动物吃肉在这个世界是重罪，但是学校也为他们精心准备了金蛋白的食物，就是一些牛奶、鸡蛋之类的东西。而那些幼小的动物在用餐的时候都是要靠着墙走的，不然很容易被踩的。突然两个食肉动物发生了争执，还张开了獠牙要对付对方，眼看着就要发生悲剧，格雷西大喊让他们住手。原来格雷西的身体之内流动着凶残的本性，这时突然暴露出来，但是他却不知道该如何解释。就在这时，路易出面帮助格雷西解了尴尬之围，但是他的目的也并不单纯，而是想要成为英雄，赢得大家的尊重。之后在排练的过程之中，路易也坚持带伤上阵，只是为了能够找出杀害提姆的凶手。因为提姆的死成了学校的禁忌，大家不愿意提起，更不用说是找出凶手了。这时格雷西被人安排去怡园部接点玫瑰花，不过他不太会说话，就叫了食野兽和自己同行。可是没有想到见到的人竟然是春，这下可尴尬了。就在格雷西想打算找个借口离开的时候，食野兽竟然先找到了个借口，把他和春留在了这里。不过春并不知道要吃自己的是格雷西，还让他帮助自己把花盆搬到墙角。交谈之中，格雷西才知道春内心深处的自卑和倔强，于是格雷西问了他手受伤的事情，可是春却自称说自己已经忘记是怎么回事了。格雷西看着乐观开朗的春，似乎有了心动的感觉。春本来想答谢格雷西帮自己搬花的事情，可是格雷西却只想和他说说话，但是他却不知道该如何开口。可是此时的春却说，没有想到你和其他的男生一样。之后拉上了窗户，推掉了自己的衬衫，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就是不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想要知道的小伙伴们，请继续关注下期的视频哦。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喜欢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。